老铁们，今天咱们的幸福668先暂时放一边。看一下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搞一点这个，主要是把牛棚顶上啊，上次刮了一些大风，把上面的雨布啊全部撕开了，你看一下，那一堆撕得稀巴烂。还有这片瓦也掉下来了。扛这一块，有多少补多少了啊，缝缝补补是吧？看这个棚底，然后这块铁皮是这上面的，给它漏一下，一下子下大雨会漏水。啊，这里那边还是要用这个遮一下，不遮一下下面彩色太严重了。你怎么不怕呀？可以了，不能走了，不能走了。滚吧，简简单单补一下，下次全部掀掉了，直接盖瓦。找了几个长钉子。这个天气这么热，今天恰好放了一个这个7分裤，不然都是烧光了。都有点老化了哈，好多都老化了。没事啊，先缝补一下哟。先缝补一下，下次再想办法。兄弟们可以给个意见，拿什么带石废的去铺一下哈，又降温又隔热的那种。拿点水来喝。水呀，往下去找一下，看有没有。哎，今天温度好高。水是没找到，就找到一箱这个橙子吧。橙子啊？嗯。哦。这个是你们湖北的，切开来看一下。你还挺会找的哈，这个是湖北秭归的啊，去年我们到，然后前面
我们不是也打了一个那个红橙吗？啊，红已经到是最后面的来了。现在这个季节是这个轮碗橙啊的天花板啊。看那上面写的，自然生态环境独特湿气候，成就了轮碗橙肉脆汁多，香一股清香的味道啊，沉香味吧。不打蜡不抛光啊，现摘现花。呀，这个比红橙的皮要薄哈，皮薄肉厚啊。红橙的就是皮厚了一点。快点，我都要流口水。先我尝一下啊。哟，这，来，我喂你，来，我喂你。你看，解渴吗？这里不得要吃个好几个？还没尝出啥味道。哟，尝了一个啊，兄弟们啊，这个也是那个粉丝啊，叫我帮他推荐一下啊。然后我们是吧？他说要我去，我说我哪里有时间去啊？哎呀！用刀切上面这块给我吃。先给粉丝吃，吃的自己嘴里去了你。好吃。这个才是你吃的，好吃吗？吃吞他妈吞下去，就点头。我看你是口水都流出来了，你还说？不愧是这个季节中橙子的天花板啊！这块给我。有，你看，兄弟们，橙子也尝了啊，确实可以啊。这次不是卖红橙，然后有些粉丝说，不怎么好，因为那个红橙是那个尾期了啊。现在这个是轮碗，这个季节的天花板啊。兄弟们有喜欢吃这个橙子的，可以去这个小黄车看一下啊，里面有中果、有大果、有小果啊，不打蜡、不催熟、不抛光啊。接着干活。他还在偷吃。他干活真的是个橙子也说。